如果你记忆力没错的话，南哥，这案子京港中院判的没什么毛病。刑事审判和死刑复核是两回事儿，复核不过的案子，并不代表他审的或者判的有问题。京港中院和海港支队单独附卷里边那2份说明你看了吗？看了，不是说王博、雷小坤最开始委托的代理律师，涉嫌贿赂在银行工作的老同学做伪证，被刑事拘留了吗？哦，我看天眼查上这哥们儿信息是挺全的，曾经是德智所的合伙人之一，还说是全国10家律师，办过挺多大案子的，而且在圈内也挺有名气的。他那个老同学还死了，他涉嫌的罪名是故意杀人，应该是以提供毒品的方式过失致人死亡更准确一些。这个叫乔少廷的律师啊，总是能搞出点事情来。你认识这个律师啊？不认识，不过听我师傅提起过好几次他的名字，大概意思就是说，代理个死刑复核还这么刚的家伙，挺少见的。那你说京港中院和海港刑侦支队把这2份说明放在附卷里是什么意思？他们觉得这案子判的有问题？被告人的代理律师在办案过程中，找人去查询被害人及其家属的财务状况，而且他找的这个人呢，还恰好就挂了。这要搁谁看，是不是都会觉得挺可疑的？那咱们明天要不要赶紧去提讯一下被告人啊？咱们先拜访一下海港支队。我这是第一次做复核啊，以你的经验，当地公安机关和审判机关会不会对咱们很抵触啊？人命关天的事儿，抵触不抵触，都得过最高院这一关。收购集团的高层找到我，说他们下属的电购公司有内鬼。经理报上来的调查结果说，是那个姓刘的经理，哦，他就是吃里扒外的那个，而且他还想借机栽赃给一个他想开除掉的中管。那个中管呢是一个孕妇，按劳动法规定不能被开除，不过要以牵扯犯罪行为来要挟他，或者通过流言蜚语给他制造压力，很有可能迫使他主动离职。有证据吗？核查一下泄露订单的出单时间和所有管理者登录订单库的后台记录，你会归总出证据的。这事儿我要是办妥了，我可就干脆连那个电购公司的常年法律顾问一块给撬走了啊！随你的便，反正也不是我的活。你找我见面就是为了说这件事儿？我还以为是乔少廷那边。如果你撬走了电购公司的法律顾问呢，你拿到的顾问费，我要分一半。当然没有问题啊！我还以为我们之间不是早就说好了吗？一事一议啊。这2天，乔律师陪我处理了2件事情，让我增加了不少对他的了解。我觉得，你是不是觉得他比我要善良？不好说，但是他肯定比你聪明。乔少廷确实是京港最好的律师，他值得你我冒险。儿子，爸爸，爸爸给你带了好吃的，吃不吃？吃。爸爸帮我拿一下，我拿不住。自己事情自己做，快下来，快点。你也在家里待了那么多天了，你想不想回去跟你们幼儿园的小伙伴一起玩啊？不想去幼儿园。为什么？你能不能和老师说我病了？哎，你说你这孩子，这谁教你的呀？这不撒谎吗？不能这样啊！我们班有个男生叫99，他老是打我。
他是只欺负你呢，还是说所有人他都欺负？就只欺负我一个。他追着我打，我不理他，他还打我。爸爸，你能帮我打他吗？这恐怕不行啊。这小朋友的事情要自己解决的。但是如果你要把他打坏了，那爸爸可以解决。那我就躲在边上，趁他不注意的时候一下跑出来打他。这也太阴狠了吧？谁教你的？你记住了啊！大老爷们儿，明人不做暗事，除非别人主动欺负你，否则你不能动。但如果别人一旦动你了，你就给我打他。明人不做暗事，知道吧？谁让你吃这么甜的东西了？啊？我给他骂，跟他没关系。你要骂的话，你骂我，你别骂他。是，除了你还有谁啊？那个，儿子，爸爸跟妈妈说几句话，你到别的地方去玩去，小心啊，别摔了。把东西拿着，真乖。不要找回来了，啊？我还以为你丢了呢。丢什么呀？这表不是一直都在吗？只闻咖啡的时候就没见你在，还用袖子挡着，怕我看见啊？你想多了。下来。好。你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？困难人人都有，我能解决。你是不是打算继续查那个案子？就是让你逮进去那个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除了我年老色衰，以及你变心劈腿之外，一定还有什么别的原因，让你一出来就非得跟我签这离婚协议。不能说你不了解我，只是你太高看我了。其实，在前天晚上我们见面之后，我才想清楚的。你京港银行的约我到江州银行见面，几个意思啊？准备跳槽啊？不亮，你的选择，在你决定之前都做好了。啊？什么？没什么，你天性如此嘛，是吧？匡北平不会放过我的，还有我们所。这段时间呢，我会尽量有空就回来陪阿祖玩。房贷呢，我会一直还完。如果你有什么困难的话，你遇到什么困难都不跟我说，我遇到什么困难会跟你说呀。我知道，为了你自己，你肯定不会说，但是为了阿祖，请你记得，你还有一个能帮得上忙的前夫就好。你回头把协议寄到律所就好了。下次爸爸还给你带吃的。被告律师，原告认为你们之间就是一种借贷关系，认可吗？不认可。从双方签订的协议来看，对项目是共同出资，实操层面也是共同运作和经营的。更何况在风险和收益问题上，并没有设定任何的保底条款，所以我们认为这显然是一种合作。合作？对。我现在职业证被暂扣，而你却可以出庭。另一方面，我拥有你最需要的东西——办案经验、案源。每一个新入行的律师最需要的就是案源。我现在这有活干不了，你是有本事没那么多活。所以你觉得我们俩可以互补是吗？是不是很完美？太过完美了。我是说，原告对于进口车的衡量标准完美到有些苛刻。被告销售的汽车确实是进口车，只不过车辆进口采用的是 CKD 的方式。请被告律师解释一下。Completely knocked down， 这是一个贸易名词，指的是把进口车全部拆散为零件，再以零件进口的方式在国内重新组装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能够大幅合法的降低进口税费，而原告作为购买者也确实享受到了因税费降低而带来的价格优惠。这是不是更像合资车的生产方式？不是，合资车一般都有10%到60%的国产化率，而被告销售的汽车，哪怕一颗螺丝
都是进口的。听起来还是挺诱人的。但是像乔律师这样资深前辈，为什么会纡尊降贵的找我合作？首先，我认为你是个业务能力出色的律师；其次，在刑事要件上，你是个有本的律师。我现在不算。再就是，所有我介绍过来的案件收入，扣税之后，我要分一半。那不行。根据双方签订的房屋销售代理协议，只规定了每平方米16000元到18000元的销售定价空间。至于被告是否能把受托房屋销售到18000元以上，恰恰是被告通过了努力营销取得的成果和收益。原告无权就这部分溢价收益向被告主张权利。可原告认为，能够高于你们约定的最高单价完成销售，并不是因为被告工作努力，而是因为整个地区房价上涨所导致的。不管原告主张的理由是什么，这是一份合法且符合双方真实意图的民事合同。被告并不存在任何的违约行为，所有通过履行合同取得的合法收益，自然归被告所有。原告凭什么要求分走一半？我除了可以给你带来案源，还可以帮你分析案件的法律关系，找出争议焦点，组织抗辩证据。这些倒不麻烦您，我自己可以搞定。好吧，我可以开车。哎呦，字面意义上的，我有车，我可以给你当司机。这倒是会方便很多。有辆车呢，也很加分。要不这样，46。我不光是司机，你看着我乔少廷，给你当全职助理。张主任说，所里给我派的案子也快开庭了，不会和咱们的案子撞上吧？如果真碰上撞停事故，可以打电话给合议庭协调。法院要是不同意改时间呢？嗨，到时候再说呗。你之前不是说咱们合作你也有个条件吗？是什么具体还没说呢？这个到时候再说也可以。这王博、雷小坤的案子不是审结了吗？现在是死刑复核阶段，我想把这案子跟完。我知道我还没有拿到代理权，但是我可以想办法。我怎么觉得不是想跟完这么简单？被告人自己都没上诉的案子，死刑复核阶段的工作还有什么意义吗？这个程序的设置必定有它的意义，辩护嘛，有总比没有强。哎，乔律师，我怎么记得之前您开的不是这辆车啊？代步嘛，有车总比没车强啊！上车。也就是说，条件是让我继续跟进王博和雷小坤的案子。您在外边做事，我在法院出面，那费用怎么算啊？什么？费用？什么费用啊？一个被告人自己都没有上诉的案子，就算拿到了代理权，人家家属也不一定会付费的。可是我是不做义工的，乔律师。你开个价。按照一般的收费标准，死刑复核阶段2、3万吧。行，就按3万算。前一阶段的是我代理的，死刑复核阶段费用减半，我拿出1万5来跟你分。哎，不对啊，前一阶段不是您代理的，您进去了，所以就是3万。好，3万就3万，我俩5-5开。我给你1万5，行了吧？这个案子不属于我们合作的案子，是您找我帮忙，相当于呢挂靠费。肖律师，你这就有点乘人之危了。那实在没办法，你只能找别的律师了，我是没意见。
3万，都给你。至于吗？3万块钱笑得跟鹅似的。就是觉得我猜对了。猜对什么？绝不只是想跟完而已。你去开谁的庭？创辉销售公司和新泉房地产。我问的是，这案子是哪个合伙人派给你的？不是所里的案子。你自己接的案子？我怎么没在行政那儿看到收案记录？你是怎么拿到盖章的代理协议和所函的？这案子是我介绍的，行政可能就登记到我名下了。我刚从张正那儿出来，跟他打过招呼了，以及进门时候忘了敲门，对不起。这是调卷申请和保密协议，张正都签过字了，麻烦你。王博、雷小坤那案子的卷，给我看一下。瞧你说的，这么见外干嘛？上次跟你开个玩笑，你居然当真了。来，安珍，你看的时候，如果有任何问题，随时问我。等你看完了，记得给我点评点评。哦，对，正好，现在有一个刑案要交给小肖去办。这孩子毕竟入行时间不长，没怎么出过刑庭，经验上还是有点欠缺。你正好帮他参详参详，就当社会关门弟子吧。案件材料都在顾盼那儿，直接去取吧。尽早会见，马上就要开庭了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宏图啊，怎么了，小吕？这一怄气就抠指甲的习惯得改改了，否则开庭的时候很容易被对方律师就看出来。不错，长大了。哎，这几年不见，你怎么跑最高院去了？我喜欢坐办公室啊。这样的话，我媳妇就能确定每天我这脑袋呀是扛在肩膀上，而不是挂在裤腰带上。当然了，我是通过了司法考试的啊。挺适合你的。哎呀，所以说我挺怀念当初咱们打接力的日子。是啊，你抓人，我起诉，天衣无缝。嗯，但前提是我得选择性忽略掉那10几次把卷给我打回来让我补针的时间。我也得尽量忘掉押运和抓逃的时候我穿防弹衣那段。意思意思。哎，你有没有考虑过出去干？我有几个同学，人在外边做律师，那小日子过得可滋润呢。咱们现在这个岁数啊，就是机构的骨干力量。要是都下海了，让那帮老子小了怎么办？也是。谢谢。贩毒的2审，所以你们应该不用去单独阅卷了，材料都有。是这个案子。前一段时间我看还上新闻了，就是李可他们等9个人的贩毒案。咱们要代理的被告人是哪个？判的最轻的那个王明，1审判了14年，家属希望2审的时候能再判轻点。14年算判的最轻的。2个死刑，1个死缓，还有2个无期。和这些主犯相比，14年确实是判得轻的。你是跳过经审理查明和本院认为，直接看判决如下了吗？我习惯先看判词，再往回翻。
被告人家属那边，王明的父亲王铁军跟主任见面委托了案件之后，已经回深圳了，说是2审的时候会再来。总之，你们加油吧！这小伙子只有23岁，能不能35岁之前出狱，就看你俩的了。八卦一下，咱们所的行政是有什么特殊背景吗？不了解，我只知道他的手机背景是极端乐队。这个我大概的扫了一眼，在这个团伙里边，王明是最末端的零售商，100片摇头丸，初犯悔罪，有一起没有被认定的立功表现。2审开庭是哪天？后天。那咱们得赶紧去趟看守所。刚才咱们是不是聊到了行政的特殊背景？我说了，我不了解。是不了解还是了解但不想说？你可以理解为这事儿你就不该问。海港支队我去过了，该问的不该问的，我都问了。我猜他们只说了该说的。哼，懂。把案件上的抓捕经过和办案说明给我复述了一遍。这案子比较敏感，我也理解。所以啊，我准备私底下会会这个案子的承办侦查员。赵金城，我熟啊。我跟你在看守所这饭也不能白蹭。没问题。王阳，准备撤了。哎，等忙完了别急着走，一块吃个饭，喝2杯。嘿，我这一时半会儿可能还真走不了。对了，有个叫乔少田的律师，在行业里边也是个刺儿头，你听说过吗？他？介绍信真的好使吗？之前有过类似的情况，因为注册本不在手上，临时开个介绍信。咱们现在上律协的官网查询，也能查到我是在册律师，糊弄一下就过去了。赶紧糊弄，5点钟就不对外接待了。你对向阳看守所的情况怎么那么了解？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警察，我在这儿不很正常吗？啊，我是律师，我来会见被告人也很正常啊。你一个人怎么会见？校长，我跟他是一块儿的。乔少廷律师，别人我不清楚，你不是刚被海港支队给拘了才放出来吧？我又没受过刑事处罚，这不影响我的律师执业资格。但我听说，现在律协给你暂停执业，也就是说你没本儿。怎么？难不成想弄封介绍信糊弄进去？海刊没待够，想来向阳再住几天。会见被告人，一个律师也是可以的。理论上是这样的，但每个看守所在实践中执行标准不一样。譬如现在，你就需要2个律师。我们先撤了。好。这么巧，如果小闯的妹妹跟乔尔廷在同一个律师事务所，那就不光是巧的事儿喽。本儿没了，还想往看守所里混？南哥，你说海港支队咱也去了，你干嘛要私下见那个承办警员呀？这案子有不对劲的地方，但是碍于部门职能、程序和保密义务等等，我相信海港支队的人对咱们是知无不言的。但你觉得他们不够严无不尽？不管怎么说，去会会这个赵先生。行，要路过先去吃个祥安3节啊。要不然还是我开车吧。哎，你开太磨叽，帮我导航到祥安3节。
好的，将为您导航到青岛市向阳区南岸3级公路。哎，小闯是你哥，亲哥。怎么说呢？家庭关系上是，他不是我的表哥，也不是我的堂兄。血缘关系上呢，不是，因为我收养的。我就是随口一问，没想打探你的个人隐私。你俩关系看上去不太好啊，而且是不好到那种见面就拆台的程度。很抱歉没给你展现一个兄妹情深的温馨偶遇啊。这马上都5点了，得赶紧看看哪位律师有时间，明天能陪我会见的。这向阳看守所也太落后了，现在不是很多看守所都能够网上预约办理会见手续吗？突然有个大胆的想法。喂，韩律师，什么事啊？今天晚上有几个朋友会到我这儿坐会儿，其中一个朋友是海港支队的，叫赵新成。什么意思啊？只是提醒一下，今晚店里酒水打折。你对一审判决有什么意见？你确定乔少廷不是故意安排这个时间来的吗？请你将涉案情况再简单的讲述一遍，和一审判决事实认定的部分一致吗？你有前科吗？他是不是察觉我们俩之间的关系，还是说你有什么举措让他开始产生怀疑了？稍等。这个案子是下午所里才派给我的，来看守所也是临时决定的。你要说巧合，刚才在门口遇到我哥，相比较遇到你，他才是我真正不想看到的人。你别总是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，咱俩之间没任何关系，你我只是交易。好的。不好意思啊，请你再详细的说一说和被举报人马肖俊的关系。2.7公斤氯胺酮。王明举报的香港人马肖俊呢，是一个制毒的原材料供应商。公安机关是通过王明的举报才抓到他的，抓捕他的同时还起获2.7公斤的 K 粉。但问题在于，马肖俊被捕时，氯胺酮只是属于国家管制类药品，不算毒品。马肖俊呢也被释放了，2个月之后，氯胺酮才被纳入毒品归类。就差了54天。王明被捕的时候，收缴的摇头丸95%的成分都是氯胺酮。给他定罪的是另外5%的苯丙胺。哎，你这饼是今天中午剩下的吗？嗯，中午就咬了一口，扔了太可惜了。我的意思是，咱们可以找一个便利店的微波炉，把它热一下，你再吃啊。像吃这种饼，你得吃出酥脆的感觉才好。我哪有时间啊？你说这检体揭发，也得等到氯胺酮被纳入毒品之后才好啊。这事儿你是不是觉得很荒诞？如果今天颁布的刑法说杀人是犯罪，那你昨天杀的人就不算犯法，这是标准。法律不溯及既往。你不用跟我普及法理知识了。我们现在需要的是辩护的切入点。哎，是你需要辩护的切入点。肖律师，回家吗？我可以捎你一段。回啊。哎，对了，薛东在会见室就没给你参谋参谋？
跟薛律师，应该说是一面试之缘，恐怕是看你面子才陪我进去会见的吧？恐怕没有什么义务提供案子上的帮助啊。没想到他这么痛快的就答应了。难道其实我跟他之间的关系就没那么糟？这什么车呀？这是。坐住了啊！哎，也没多远，我把你送回去吧。说归说，还真的拿你当司机啊？今天已经很辛苦了，感谢。哎，还有啊，咱俩现在是工作伙伴，我这儿呢也没什么大规矩，以后你就不用您啊您的了。行，明天见。肖律师，咱们所3个合伙人，是不是你到现在才见过2个呀？您说韩律师吗？来，谢谢。你现在和乔律师是搭档？乔律师和我谈的时候呢，说的是全职助手这个词。您好像并不惊讶。他现在职业证被暂扣，外面好像还欠了外债。刚出来那会儿，把手表都当了。但他很快就赎回来了。恐怕他要赎的不仅仅是那块表。那看来他真是很缺钱。他的确需要钱。那个让他出事的案子，他是不会放手的。所以，我不知道你需不需要他，但是他肯定需要你。这酒真好喝，叫什么名字啊？黑色大礼花。是不是叫伊丽莎白或者肖特，都没有这个名字好听？他还有一个中间名，叫安。没错。韩冰说，你有事想找我了解一下，只要是我能说的，随便问。其实我们所还有很多律师，论经验、资历或者业务水平呢，都比我强。我不知道乔律师为什么一定要找我合作。那你知不知道他这次是因为得罪了什么人，才出的事？那你知不知道，他人出来了，恩怨还没了。那个大佬势力庞大，咱们所的律师都不是傻子，没有人愿意往沉船上跳。哎呀，看来是我比较傻。那我想问你啊，以你这么多年的工作经验和直觉，王博、雷小坤是想杀掉朱红吗？我入职1个多月了，从来没见过咱们所知名度最高的律师。那是因为他被关进去了。我说的不是乔律师，是您。我？弄反了吧？我可是咱们所知名度最低的合伙人，或者说，压根儿就没有知名度。目前国内刑法界3大元老级教授，应该是高原教授、邝伟平教授，还有您的父亲韩松阁教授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勉强算得上是一个知名度2代。咱们主任和乔律师是同学吗？是。张主任和乔律是同学。还有金福所的薛东律师，大他们1届，他们仨还住过一个宿舍。你加了不少辣椒。不是说您的面条不好吃啊？
我这人口重，平时就爱吃一些酸酸甜甜辣辣的这些调料。酸酸甜甜辣辣的，疯狗357。王伯、李小坤以非法手段替人催讨债务近2年，威胁和非法拘禁各类债务人的行为，恐怕有10几次甚至几10次，至少我在新闻笔录里头就看到几起。但是呢，从来没有闹出过人命。凡事都有第一次嘛，乔律。我觉得更像是过失致人死亡。我知道你想说，王博和雷小坤本来只是打算吓唬吓唬朱红。但没想到大力出奇迹了。那我也可以告诉你，如果那个艇能离悬崖还有10米远，你的说法就成立；但它如果离悬崖只有半米，故意杀人。